怎么赵露思直播吃饭也这么好笑啊？被各种东西烫到，还不止一次，喝汤被烫到。还有一句都有吧？正常人。拿那个水杯烫到，他也不冒烟啊。吃竹荪被烫到。吃抄手被烫到。露丝，对不起，虽然你的嘴巴痛痛的，但是连续被烫到也是真的好笑。